莫非你從天而降嘅？唔係，一筆記分花佛有還琴女半歲，飄聲暗無財。記得。天災，林外桃花逢雨劫，飄零落河話船開，溫可記橋頭之月。哎呀，原來觀內人就係還琴姐啊！哎呀，暗香徑永在。上府花再開，急急退新花外，暗中廝殺若呆。你死咗噶嘞噃！你已被蓋棺，為何復再來？這莫是化鬼物，是盡才。大樓院上逢來，適才我在紅梅閣中見潼關三尺，寫有領惠娘三字，顯見皆人已死嘅啦。咁你係鬼嚟噶啦噃！哎呀，機關將備雲霧開，雲離鳳閣，夜深降樓台，廝殺逐外來。你何以生不練才，死而過外呢？我哋一見情長，早知雲泥棚下作斷腸話，何不當初抱琴陌上，孝號不累呢？妾須戰績都亦是人品啊！你為我慘遭鞭撻，輕生被稱灌溉。我願以身報兄到夜台，
為娘為誰事？陪郎豈不知呢？不若你帶我同到夜台，還勝過相思兩地啊！你未鸳鸯心難忘存，羅開音詩記錄了寫在，妾楊六義園，君壽緣未盡啊！你孤零醉含愛，空抱相思愛。地間陰陽，相思可有愛？肥郎妾為泉下貴，君在人間世，你唔怕我咩？唔怕，當日見面已出望外，邂逅流音來，歸來，但是孤主奉根作藥材，欲是愛，嘆後會難復再，難飛上鳳台，情意真難耐。為娘憶至橋頭再遇，麥地傾心，今到儀容，心仍若醉。此真所謂香消愛未消，弦斷情還在啊！雖信你啊，為娘雖是全間之貴的陽世遊魂，縱是不能契越全間姻緣冊，我都多也可知人世間嘅情愛事噶。心中有玉女情竇，以為如初開，因故為娘說，緣斷情還在。長相結後，應怕雲重開。你好超人勁，風采，是烈那還是愛的甜愛？你愛惜金還貴財，你折花衣玉蓋，心中可有妾在？總因橋伴侶難期待，是錯愛，故事也可愛，又不敢攀上月台，但對那橋伴愛未變改，盼望了知有並蒂花開，失梅用途代，對為娘是愛財，對超容是借財。有道是鏡花不可攀，推而求其次。我之所愛超容啊，無非超容似你咯。費咯，費咯。